今天带你们看看福建漳州龙海农村的结婚宴席到底有多豪横。今天没做鸡爪，一觉睡到了大中午。天气看似很不错，受朋友邀请，下午去漳州龙海参加结婚宴席。第一次参加闽南酒席，心里还是有点小激动的呢，哈哈。收拾好自己，换个衣服就出门了。从厦门开车到龙海也就几十公里，自己开车的话，差不多50分钟左右。走到村里，扑鼻而来的海鲜腥味很是刺鼻。原来是海蛎加工厂，好多阿姨都在忙着处理海蛎。我说海鲜味咋那么重呢？到了，朋友说今天一共是30桌轮流吃席，来几桌上几桌的那种，这样的习俗还是第一次见。差不多到饭点了，厨房里面已经开始在忙活备菜了。朋友说，闽南这边的酒席基本都是以海鲜为主，看着好似丰盛。鞭炮一响，就表示可以入座开席了。我这算是第1轮入席了。给你们瞅瞅今日份餐标。第一道菜是海马凤螺盅，每人1盅。第二道菜是烧鹅拼叉烧肉，看着好有食欲。第3道蒸汽蒸斑节虾，这种做法的虾还是第1次见。第4道时蔬炒猪肚，做法简单，味道真的很好。第5道清蒸东星斑，这个菜在我们客家酒席上是很难看见的。紧接着上的就是红龙蒸粉丝。第7道沙拉鳗鱼排，一口咬下去，外酥里嫩，可太香了。我最爱的干煎大闸蟹终于来了，闻着就要流口水了，满满的蟹黄。第11道时蔬，青菜一上就接近尾声了。最后一道菜是水果，这个习俗跟我们客家习俗还是有点不一样的。在我们常听，水果都是第1个上。一共12个菜，速战速决，吃饱喝足撤退。阿姨们都在收拾碗筷，准备第2轮人员开餐。据说一晚上有3轮，能吃到8、9点。回家喽！第1次参加闽南酒席，风俗习惯真的跟我们客家差很多，菜确实豪横。